真的能够把伦常道德守住，这就是德行。生死了，来生的时候肯定比这一生要高了，他提升了啊！如果忍不住啊，再去偷窃做犯法的时候，你来生是往下堕落。你要是了解这个事实真相啊，你就不愿意啊，冻死饿死我也不愿意，就偷窃别人。这个道理只有佛法里有讲得清楚啊。啊，如根道也讲啊，啊，没有佛经讲得这么明白。啊，圣贤的教诲啊，佛菩萨的教诫一定要遵守。啊，否则的话，像经上所讲的，给众生结了冤仇，生生世世永远都扯不清的，果报一次比一次严重。我们在安世全书啊，他这本书印光大师赞叹，近100年来最好的一部书这部书大概是有一大半的是文昌帝君殷之文的注解，注得好，收集的案例非常之多啊，跟这个感应篇汇编类似。它有四部分，第二部分万善先知专门劝戒杀，第三个部分月海回匡专门劝戒邪淫。你看，一个杀，一个淫，万恶之首啊！啊，最后一部分分量不大，劝大家修净土，悉归之旨。啊，印祖在世一生可以说是极力提倡这本书。啊，他自己不能讲经，请法师讲印之文。安世先生说，人人信因果，天下大治之道也；人人不信因果，天下大乱之道也。啊，所以我们知道祖师一生的用心，拯救21世纪的社会。啊，今天社会这个状况呢，他看到了。那么一开这个这本书展开，你就看到文昌帝君说他自己17世的因果，说得很详细。啊，你要是看到这冤冤相报那种嗔恨心，最后遇到佛法，觉悟了，明白了，才放下了，否则的话了，很可怕，值得我们警惕。